你说什么啊？爸爸是住哪一个的？爸爸是住哪一个房子？爸爸住哪一个啊？是这个觉得最高的吧？哪一个这个？最高的妈妈不是带你进去过的？那这个呢？哪一个？是这边最高了。对，最高这边宝宝有一个，要跟宝宝就这样，喂呀！下次我们再去好吗？宝宝，让宝宝，好不好？我这样喂呀！嗯，这样是这下次样，我们再宝宝去啊过来。那宝宝不能就这样下去，就弄过这个。